我前段阵子我想买一块表，我向我老婆申请了3个月，她还没同意。但我并不苦恼，因为她不给我买的原因不是说那块表贵，她是说那块表太老气，你戴着不好看。如果换在以前，我会像你一样苦恼。我挣的钱，我天天在外面飞来飞去，我为什么自己的钱自己想买块表不可以呢？但现在我不这么想，因为我老婆一向很节俭，但给我买东西一向特别的大方，所以我并不苦恼。我们那个小区里面有一个男生跟你一样，就每天苦恼的就是说他老婆管他钱，所以他想尽办法的藏私房钱，把自己的一些加班费啊什么东西藏得到处都是。45岁的年纪，后来得了脑癌。得了脑癌之后呢，他老婆不光是把所有的积蓄拿出来给他治病，还借遍了所有的亲戚，现在算是基本上控制住了。他再也不藏私房钱，他说女人喜欢管钱也许是为了安全感，但其实这钱都花在了这个家庭，花在了他的病痛上。他觉得自己当年那些藏私房钱的这种行为十分的可耻，那是一种自私，是一种防范，是一种小人之心。钱在谁手上放着其实不重要，关键是大家的脑海当中花给对方还是自己。虽然没有结婚之前我是支持彼此管自己的钱，但是如果一个男人那么的介意自己的钱不能给女人管，我觉得这个男人大概是没有多爱这个女人。而且自己用那么贵的东西，自己的女人用那么便宜的东西，难道你心里不会有点不舒服吗？他管着你的钱难道是花在自己身上吗？肯定不是，因为他自己本来用的东西就挺便宜，所以你这钱放他那儿有什么不安全？其实就是自己自私，就是我想怎么花我就怎么花，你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？那么如果一个男人那么介意把钱给女人管，我认为他是一种自私之外，那么一个女人在还没有结婚之前那么想管一个男人的钱，其实内心很清楚自己在这个男人心中几斤几两。如果你知道你在这个男人心目当中只有5分的位置，你别想通过管钱来达到7分的位置，那是妄想，反而会因为你这种刻意的要争夺财权，你会从最开始5分的位置而降到3分的位置，让这个男人讨厌你，因为你没有自信。这个事情其实挺反映问题，当两个人执着于看钱的问题的时候，往往忽视了彼此之间内心真正的情感。所以你们俩好好想想，你心里面有多少的位置是有他的，好吗？就这样。我个人一直认为钱这个东西跟情感没有关系，我从来不把这个跟情感搅和在一起，因为我那自己，我也是这么想。我自己反正我就这么想，我说没这么大问题吧，我真是这么想啊。我觉得好像男作为男人，但是你这个问题其实你这个事儿是这么说的，就是。我对这个东西并不在意，是因为我真的不在意。如果你今天是说，哎，我跟你的观点是一样的啊，那是前提在于你的钱都在他手里，你说我是这样的，那可以，是吗？不是，就是我们说一件事儿的，它的反差其实是在这个地方。所以你们如果感情到今天谈了4年，你们所有的焦点已经聚到这儿了，2个思路，其一。是不是好像对未来要打算了，结婚嘛，现实了嘛，所以才开始要求了。其二就是这4年像老师们所说的，你们压根儿就没谈恋爱，你们自己考虑吧。来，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通过这几个老师的，然后我也清楚知道了那个自己确实把钱看得太重了，然后接下来我放低一点，因为我对你是很爱的，毕竟这么久了，然后我们也没有真正的就是
发生过特别大的一些口角，都是一些生活琐事上的一些事情，这也给我的以后敲响了一个警钟。我希望你能再一次的接受我。但是你每一次都是用嘴说。哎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来吧，看看这一对自己的选择，请开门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来，见证属于这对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最后问一句，钱给谁管？等以后结婚了吧。谁管嘛？他管。哎，结婚之路遥遥啊！谢谢两位，请回。